我的鬼！盘点过年要红包的正确方式。哥，干啥？哎呦我的妈！新年快乐哥！新年快乐哥！我第一回哈，我新年！哎呦我的妈！呵，你下那么大的劲儿干啥？老舅，又过年了。给你钱了吗？这是说啥呀？去年是年的，昨晚的跟剪头钱不是一样的。别，没有说的，好好说说的，不要说的，剪了。老舅不容易啊。没有诚意，哎呀，你这个都给，走了。老舅，我容易吗？我一天我太难了。你在干嘛呀？哎呀呀，干嘛呢？长岛，新年快乐，兄弟！越吵了越好玩了。行，那干嘛？我走了。祝老爷新年好。祝老爷长命百岁。祝老爷早生贵子。钱少了是不是？没有，我是。